股市无常是常态，但是来，你看今天的台积电红的哈，来，那我们再看今天的大盘，感觉上只有杀120多点，好像没有什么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上下差好不好？最高44827，最低43941，900点呢，将近1000点呢。你看起来尾盘只有跌123，好像没有什么。可是今天你们多少人手上的股票虽然不见得都跌停，但是几乎也要杀到见股啊！你不要看今天跌停的家数哈，我们这样看起来多少？我这边的数据只有3家，你不要以为今天的跌停家数不多，好像这市场没那么恐怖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听我讲过？我说最可怕的不是你看到天天在跌停啊，那都是已经要结束了，就好像7月底的时候杀个2天跌停，你们不是就全部都去停损了吗？我觉得最可怕的不是给你看到已经跌停了，因为那3天就结束了。最可怕的是它没跌停，它是跌不停，这叫什么样？温水煮青蛙。因为跌不停，你不会有怎么样，你不会有戒心，所以每天跌一点跌一点，无形中不知不觉已经跌掉40-50%了。到最后天天跌停的时候，你忍不住了，因为你看到怎么跌停，那时候你再去砍出来的时候，你通常都砍到最低点了。这2天我们以族群来做分类，反正台面上的族群不外就什么 AI 嘛，对不对 ？AI 里面再分载板嘛，然后这个玻纤布嘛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你要讲说记忆体也好啊，哦，然后再来矽光子，对不对？然后被动元件，哦，我刚讲的这些都这一波都因为说 AI， 好，然后再来呢，晶圆代工、联电、世界先进，再来呢矽晶圆，好，都会半导体大概就这样不出这一些啦，不然就电源管理 IC。我昨天讲电源管理 IC 怎么样？我说第3季不会好啦。我说昨天就剩什么比较强？矽光子嘛，矽光的机器人都没有矽光子强啊，因为传说要禁用中国的，对不对？矽光子的代表是谁？照理说应该是波若威啊。2555收多少？2275，一张多少？30万啊！我每个礼拜4早上，我录有台的节目。我昨天现场带你去算国巨的筹码，我说这一波外资上个月外资一路减下来，从24、27那时候，减到600多块，一路减，有没有？这边是6000张，再到7月30号、8月3号，那时候再减了这边多少？快1万张，总共多少？16000张。我就说平均它的成本大概在550左右，在550左右哦。换句话说，这2天国巨反弹上来到了550以上的时候，它本来是在这边接的是大亏，后来正好在这个地方再接了1万张，整个炒到这边来的时候，平均起来它已经赚了。它本来这边是真的是被割了，他自己都没想到会杀这么快，所以他当初减在这边的6000张是亏的，30是不是减了6000张，几乎减在低点嘛？30这边几乎就最低嘛。是不是减了6000？这一天再拉一次，这次就要拉涨停，所以怎么样？再买3000多张，然后呢，这2天上去走了，是不是走了？4、5、6这3天到昨天为止，你看它总共卖了多少张？是不是12000？就是16000、16000、17000，等于说24、27到30号、3号这几天买的总共16000张，这3天到完了。我昨天早上我还是很有底气的告诉你，国巨已经结束了。你不相信，对不对？昨天还跟人家去买，你如果看对节目看到我的，你昨天还会去买国巨吗？你昨天现买，你今天不是现亏3万，还没结束哦。我告诉你哦，它会破底哦，这么低了。伟创这2天不是大家都要嗨它吗？我昨天还花很多时间告诉你，你要小心飞龙在天啊。伟创我是8月3号就提醒你了。8月3号在哪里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好不好？就在这里，185。那我都讲成这样了，你猜我的乾坤班有没有空？8月3号我就警告你，对不对？我就警告你不要去做多了。所以我8月4号空，我不会害到你，对不对？我是先提醒你，我才出手哦。所以你看，我8月3号在这个时间我就提醒你哦。
所以我8月4号，我跟你讲，我所有唯一一个会做空的班就是这乾坤大挪移。所以我3月21，我还没有跟你卖200，我很客气，我还卖到192以上，扣讯看比较慢的，也许它上去，比如说你8月5号再空，你还可以空195以上。好，我那一天我空192已经算低了，已经算空够低了，对不对？我还说停损价设在205，来，我们来对一下啊。8月4号最高是198，来8月5号再拉一次，最高多少？202.5，有没有到205？我说停损价205啊，有没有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来，昨天还是再拉一下，还是要留上影线，最高199，来，今天来了，中了，今天最低180啊。我今天收盘183，我还是获利啊，不是我割你的哦，请你搞清楚哦。来，外资是不是在卖了？我跟你讲，他卖1万张还算客气的嘞，因为什么？20多万张，一天的成交量才6万多张，他如果20万张一次给你倒出来，他跌停他都卖不掉，所以他一定会怎么样？慢慢卖。那你猜我今天补了没有？你们今天又在准备你的国巨怎么办？你又要停损。我们又在获利出场了。昨天是不是跟你讲驱动 IC？ 今天天钰是不是到170几了？然后瑞鼎呢，是不是到248了？现在就加入股海大丈夫官方 LINE 账号小老鼠 HIH888，或扫下方 QR code 股海大丈夫 YouTube 影音频道，订阅按赞，打开小铃铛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